外出郊游，汗流浃背，真是自讨苦吃哎。大热天的，还要出来干活，真是太辛苦了。我是过敏性皮肤，一流汗就起疹子。你说我敢出门吗？真是烦恼哎。从湿热到干爽，只要短短的3分钟哦。这是造福人群啊！出外工作再也不怕烈日当空了。什么汗疹、皮肤痒，穿上降温衣以后，再也没发生过啦。什么隔热夹克啦、扇子啊，拢无我哦，笑笑叫的好用啦，真正啦，光拢流袂出来啦。它很轻哦，穿在身上完全都不会有压力哦。还是笑瞬间降温衣，除热效果最好。方便性、轻巧度，还是笑降温衣最好。哇，感觉好像冷气穿在身上。哎，看一下就干嘞，散哦。真的是很棒的发明，应该颁奖。哇，这么热的天气，以后买菜都要有这个衣服，就不怕热喽。有风真的很凉哦。那我又骑车的时候就不用怕太阳了。爽了。